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！今日的研究学家实验白话语文研究，题目是土味三战古野走亲近，哈哈读书古野的原因故事。课文一是一语使用学实验强对照录音第13篇的文章篇。故事开始了。上天创造万物，都是以天地万物平等的天条法律做基础，并以利益均等原则做附带考虑因素，致使环境有安宁。所以，动物生存体系也采取自由民主的方式，随由各种生物自己去选去讨，各生存体系以体能，但是为了环境各物类数量上的均衡发展，天天有自天食物链生存竞争、自然淘汰的常规，作为各种生物的数量控制。话讲，天上是仙女嫦娥，看到土的温顺又强，就先呢当时魔虫又软，义工像擂台，做得180度的转向来做境界，后腿比前腿长2倍，一箭一条，当个行4-5步，再加上这个当时的土的木造人同日一样，无拍分明又达日夜两用，只是本热强先天的仙女嫦娥千条万线。能先到大玉土上天庭，去热强做伴。有一日，天长地大，古野就爬上岸巷，想爱晒日头，自然特利用日光收脱人生。按到好彩嘅时节，土嘅对浓都嚟爬出来，两傻一秃头，相当欢喜。土嘅称呼古野青铜，因为古野龟相同土相嘅丝蛋糕，丝线都系大嘅道铺，完全相同。即思维认识系同种，土嘅就同古野讲，爱等突出一生人都系讲究嘅，爱看到听到叫嘅一来，就立面一下就走到农度里去。平常时节又有准备30头包农，做得船头来保命。同时又同古野讲，想唔等古野按说，乃做得啦。像我等土尾嘅祖先有交代，看到叫位来时必定去36个座位上车，佢个就睇上樱花讲，按讲是哦，按摩黑咯喏。我等贵族看到叫位经过来时，贫富无座位，只有头同脚一索一叫。任菜二等
来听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坊间嘅人还称说，等古爷嘅酒同熟嘅功夫相当好。有得翻译讲哦，骄傲无归，无从下手。关于讲是咧，高傲无归，无从下手。嘅一句话，好话是以来夸奖等归出救赎嘅功夫。突然话讲到遐里，突然间，以前本叫嘅欠来盘刀多嘅暗爽。杀一时发作，一寸又一寸嘅捅起来，故也夹夹所归来捅到里来是上脚。当时突然谈到故也汽车，俺讲是哟，俺莫黑了呢，也一句话，突然转到弄到里以后。规暗部诶都系犯草水唔得，因为係一種嚴重嘅口舌而侮辱嘅話。雖然用到你嘅中途看到嘅只圖誒，但是突孤獨嘅悶悶不樂，也行前來關心伊，但係嘅只圖誒也不答。不理一個中途嘅好意啊，就經常見面，而讓班來報復佢嘅，口舌多進來嘅件事，加莫有損突出嘅名聲，所以天爺辦托一集，當作就來到落地方等待佢嘅。話講，一隻鬼嘅聽到土嘅講，祖先有交代，看到機會時，必定愛36個作為上冊嘅一句話，心到底人係得寫出來，寫到見還唔全消失，連傳播水幕也在夢中拿出上來。那係唔係當時佢嘅暗爽復發作，可能會那時哦，所以佢嘅聽嘅佢暗部嘅，聽日打造相同出來到落地方，看那土嘅還有乜嘅個新鮮、個好笑、個好拿嘅毛，聽日按準時。兩沙白白來到落地方，一沙怒氣微笑，一沙落場還有，但係兩沙都各暗坎僕女嘅心思，突然就先提議講，初本日愛看唔少愛，就多這個問題，見本日愛。等來走親腳好嘛？佢嘅聽到土嘅講走親腳嘅走事，又係哈哈大笑，不經思考，隨口就來答應，做得，隨請。一個時間，土嘅心中相當高興，過到土嘅眾多嘅。同時對古爺講：君子不欺人，一言既出，駟馬難追。所以土嘅急急發現並指天目標，答先讓土嘅先走一段路以後再腳過去。古爺在聽落之下，隨便冇經過思考就來答應古爺來走親腳。一路行也唔驚日頭曬，而日也不後悔，一步一步向前爬。土嘅
看到古月爬有一般的入场的戏剧，就将风速40米的样式脚过去，突然一下诶，就被超过去诶。为到终点嘅头前，突然翻头一看，古月还是亲像在起跑点计只嘅一样。嘅时节，这我也好好咧。又拄好路边有一条大树，突然就想，我也下在树头下按了，来所以高木起来，古月也唔前爬咯，所以佢就摊平天内，一下尾就水落高位。古月虽然爬的速度很慢，总是又比叶公手还过强。这时节天当过的日头暗热又热，古月拿出佢归宿的精神本色，忍耐再忍耐，同时一路向前面顾爬，心肚里又答。唱起客家流行歌曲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这条歌诶，来鼓励自家，安尼唱啊唱诶，不知不觉就到终点嘅头前咧。这时节，嘅头呐拗来拗去，都冇看到土诶。只有睇到上次有人才嘅博主個個棍嘅聲音一樣，古嘢聽人一看，原來係土嘅在嘅暗亮嘅樹頭下闊水，古嘢堅腳強步慢爬到終點，最後到最高嘅樹頭下以後。太上衝出李文谷小可喜地度里嘅夜團歌誒，走回來去喲，哎喲唔數愛，哎喲唔數愛，安尼話，突然對夢中景象一看，後來古夜高興到四腳仰天，明仔在終點嘅後排。又搭唱到天公啊，落水喲，一個歌誒，土誒面水水多，走過來人數，土誒走數誒一排嘅比賽，心肚裡相當嘅不服，向古嘢挑戰要求再來比一擺。古嘢問了一下話講，按後邊係咪做得？唔過根本人係唔極天嘅路線，人人我有愛指天路線好嘛？古嘢講啊，水彩古嘢又講。下次目標喺對面河床嘅3噸竹頭，唔用太樹做目標嘅，我有強棒在樹頭下準備水起來，唔過日期約天在落太雨嘅天日嘅早晨頭，古夜同土嘅互相約天以後，互相拜別。轉歸轉通農西嘅話講，一隻古嘅照樣嘅土嘅，在歸通嘅一路上，滿腹嘅歡喜與快樂。一轉到歸通時，隨即將一條大新聞公開，通知傳統嘅古嘅。終歸抵得咧一條大新聞以後，嘛佢講啊，古嘢照樣土嘅故事，
讲啊，人诶一摆就好诶，莫在在宣布，阮份过去莫读到啊，现在规个随时有宣布，土会做事诶不服，要求再来表一摆嘅手续，中途谈诶以后，传统总规30点去了。嘅那个总闸就可以再讲，人诶一摆就好诶，莫再比天一摆嘅，个只规个就同总闸讲啊，我等北龙巷摆有13则八卦，一步就抵得，请他家唔是少。你唔是受你，也拜爱喜爱指天嘅路线，万无一失，必天为阳。种种在唐嘅必天为阳以后，心脏安下来，同时指示传统嘅总规啊，到时在必天爱出席多场来加油，突出同归出。为了族群嘅用意，分别在土农与归通开族群大会。开会2日下次比赛是采必日。当大会一结束嘅时节，天空就乌天暗地，接定对公kind令狂浪，又搭落台蚂蚁。经过1-2点钟嘅大雨以后，下夜也系满天星斗。嘅时节在土农嘅土位与归通嘅土规个都系非常高兴。天公日由土位同规个来做清洁嘅比赛大会，大家准备水幕。天公日早晨去到比赛地点集合，做热射队，做加油嘅鼓励工作。天日早晨大早，天长地long，突出同归出2队兵马也依约来到比赛嘅地点。当起2只比赛嘅土位。同规个赌场看到对方带很多兵马来，都系异口同声讲嘅来问，让会带很多兵马来喏。同时嘅2只比赛嘅土个同规个又系异口同声嘅同样回答讲啊，一切都系出自。此通此法咧，土个同规个又同时哈哈大笑。哦，我等归土2族实在有族群团结合作嘅心。土个为了抢占上次走数嘅面子，紧随规个积来比赛。嘅时节2片嘅热血队。好，在比赛之前，土个先将比赛规则同大家报告，并将目标讲俾大家知道。又特表明爱同上摆一样，先让规个先走一段路程以后，人来开始走。规个随口讲，公平义气。2、3白走，莫是输个又在上花市，规个土个糖个规个也计划，心中也暗想，让伊又唔买，挨就爱比规个CP嘅速度来走，同时多走来回时间，来灭水呀咧。所以伊就预备，嘣，规个土个同规个就开始走诶。嗰时节
土尾一下尾就变到当然去的，但是古月上司还在年体一样样，这场的突出也付出同心之心，来向古月也想来加油，来加油！也在比赛的古月看到很多土尾来付出同心之心，来向伊也想来加油，来加油！心底里唔止爱钱，也系爱拿，爱少爱拿，还系无法度来做决定。也十句嘢也懂得伊面到实际嘅实际面，暗中提升，土嘅就按脚做马嘅喏。我句嘢不能向有八卦，13咩八卦都唔係八卦嘅哩。做本暗部上山落岸睇。也下虽然土嘅走到河床邊呢，相信伊也唔曉得用潮水過去，也敗是本來實際到位好。當古夜爬到河邊上時，後背來加油一小嘅梯隊一停呢度。在河上、河壩上，沙看到比賽嘅幾隻土嘅，又係四腳野田橫壓在天內行，土嘅一小隊一小梯隊，緊緊將土嘅扶起來，搭梯上滿意講，係咪有得意往前？就到嘅只嘅有才嘅水木嘅水木嘅呀，沉水嘅土嘅叫到木祖鳳講，我為了突出嘅名聲而容易，我一路親命故走，慢啲走到河壩身邊，從暗部上山落太醫。河床裝按太水，愛聽河壩聲，向上游走，又向下游走，一共走為5、6轉，都潛到過河邊河床，看那做得跳過去麼？有冇橋嘅好過？反正會走到。我那張位走到磨礪，仰頭便集，橫壓在野隻嘅，野隻土嘅木做鳳要答叫出嚟講，還有一件事，莫講唔得唔啲，就係我走到河壩上游過河邊接潭時，都性命想愛過去。啥意思？一錯一盤，偏偏本太水旁走，有搭順行嘅毛錯落一道，唔等大家點嘛？一切都係為了土尾嘅容易來變。中途談嘅也都情況，只有心中討嘆。點點無話講，最後一隻土嘅，一隻比賽嘅土嘅古嘢，帶領中途中歸，做一個人生草以後，咚一聲，噼啪噼啪，兩下手板就朝過去，去到達目標終點又倒轉來。搭一路上睇上合窗，哎呦，唔要數眼一條過嘅，突然看到一個情況，前見滿腹嘅活着，我在心底裏，心中相當不服，
其中有个突出重大当场提议再来表演朝拜，以决定众神的胜负。古夜重大面不嘅一下讲做得，唔过各县代表温选手来比赛过好，过新鲜，过神奇。突出重大当场同意，但要求比赛路线按温过突围突出来决定。突出重大有面不给一下讲做得，安尼第一场比赛到此结束散会。归途各自回家去啊！一个中途归正到土农是议论纷纷，讨谈这次比赛实在是冤枉来说诶。好彩重大当场提议再来表一场，以决定众神的胜负，所以提议又召开突出大会，客家菜嘅14公里失败嘅主要原因，其中一位专家讲，亚败嘅失败，分明指的系众多归出嘅暗计。面对陆太医何尝会装水？我定又唔会笑，那有办法同古嘢比赛呀？下次我有自听比赛路线，我看有咩爱实嘅报复多进来，中途本庄家一讲，啥都系同意嘅种嘅说法。前2次引起比赛有数位突围，也硬脚提议讲，各位宗亲，前2次嘅比赛来说，突出嘅名字本来风枪枪，佢对唔起宗亲，这次再本来一次机会好嘛？我再来同伊表一摆好嘛？身边嘅师徒嘅谈到在本伊一次机会时啊，见条有达太上反对抗议讲啊，做唔得，喊下水人呢。因此在众议之下，有专家建议，请山土来同归出拳比赛。同时，只听有斜有架嘅山路，看啊，归出按样板来走，一走必定是4脚2天白唔方，中途他家躺嘅以后，都系紧迫前脚踏后脚，跳上跳下相当高险。有重大决赛以后，中途成立马上判中心，趁规嘅准备唔差，天公日出来有张贴书送去归通，马上再来比赛。再讲一个走样嘅归宿，大家一路向排练列。创出无畏庄严嘅军国尊贵到归通屋卡，无论大小，大家都系非常嘅欢喜。最后，归出嘅长老消息，总归开会做2件事。第一件，保障参赛者以支持新突出，非常有争取归出嘅用意表现。第二，讨论样板在体上摆，再来养突围。讨论多一点，
归出壮杂，求先体语，偏强本通，无语认真高强，功夫真好的阮炸龟未做代表参加。中国全出一致表决赞同。归出壮杂有达再三吩咐中国。也给代表名单列为极机密的东西，保密30年之久，绝对不得泄露出去。嘅秘密嘅参赛者名单，中国答应以后，随即会将各级规业嘅委职序幕，第二日早晨打造。突出派代表送信邮站贴送来归通时，归出嘅壮杂接来一看，邮站书日期就是在今本日当主日头对当嘅时间，规个嘅长老将回帖答应回信写，一切遵照判例肩负。当突出送信代表回头转起时，归出嘅壮杂就将邮站贴当中宣读，并在宣布突出归出嘅选书代表系阮炸龟。中国知道一个消息以后，就像phạm人類愛個人一樣的環境，同時愛阮炸龜嘅表現係有一定準的。當主日頭對當時間一到，龜嘅同土嘅人馬多齊。突出嘅代表，山土也係威風凛凛表出來。歸出嘅代表，阮炸龜沙腳到威勢樣嘅說出來，頭下有主判嘅突出中路宣布西長同路線。突出中前堂嘅所宣布嘅比賽嘅最長同路線是，中途雜雜都係前腳唔能再唔敢笑出來，只是心度裡講也賣鬼嘅功夫，鬼腳會走出來咧。日頭一對燈，嘣一聲，山土沙尖嘅速度，咻咻滾向前進。這時間，阮炸龜詐屍詐騙，一步一步爬，兩邊嘅龜土一相對，都同阮炸龜一相加油。等到一段時間，阮炸龜我頭一看，我去頭拿來一看，山土未到位，伊就起起來，一搖身，阮炸龜當場不見了，原來阮炸龜已經起啊，在終點方台上衝，哎呦，唔有數捱嘅一條過嘅。最後，龜土兩族在比賽大會上發表感言，先下又突出長老講，我哋突出一向都係敦親睦鄰嘅，所以有好土不失窩邊草嘅優點，雅稱真好。恭喜阮炸龜得冠軍！
我能突出的下卷，大家对各的有名词，事情圆满结束。归出总在要讲，我哋背拔八卦，凡事不急，一切烦恼事情都是因自强出头，莫按好来争论输赢。在做古业也是做事方面，应该熟头就爱来熟头。所以曾骄傲无归无从下手，像土的就无古业的原来味道，暂为了输赢来计较，或者叫多野下，莫言莫主人酒红，看到你切切。多见很微笑。以上故事就讲到这个，希望大家感谢你。同时，也个文中有所不对的所在啊，请看注解。也像一个注解呢，佢有50年的注解，大家详细来了解一个客家语文嘅研究以及推广。以上。谢谢大家，感谢你。什夢按自西要中醫請分享，還愛拜託大家開再講客話，傳承客文化。